听到就是高点欢迎欢迎您上新的讲法。另外，这方面要来听马英九基金会上新的回应。本案是马前总统当年为了这个维护司法独立、处理司法官说事件，却被检察官政治起诉。那今天这个高等法院更一审的判决，马前总统表示欣慰。这个判决呢，不只是证明他个人的清白，更重要的是为了这个确认未来这个总统行政的权限，也让未来的国家领导人更能够安心依法依宪来治国。第二点本案审理2年多来，北检一再是以先画靶再射箭的这个方式在做种种的这个政治追杀。我想国人都看在眼里这个各个机关东厂化的情况非常严重，甚至也有所谓的英系监委、英系大法官。我们非常欣慰，在这次的法官的判决还是维持了司法基本的独立。第三点我们还是呼吁蔡英文政府应该尽速制定妨碍司法官说这个妨碍司法公正罪能够来入法，杜绝未来的司法官说的情况，也让国人呢对我们司法公正有更多的信心。谢谢。